好可爱呀，这个小头头，弄好了是吧？ 好不好？我家养了这么多猴子，要不多少钱是吧？买两个，别打架，别打架。养过的破柿饼啊，这种。 家里养了几只猴子，请了点专业人过来给他们拍点视频呐、啊，拍点照片呐、啊，然后做做宣传。嗯，猴子嘛，对吧？裤子给扒掉，那地方我们跑的这视频哈，啊，走走走。 两只猴子，看不全都去了，好的吧？ 这个呢？还有确定，不那个。啊？你给我施工好不好？他搞了农具用户，成天我是跑牛。农具比较合适，喊我用。哈哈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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哈
上头太穷了些。挂了。啊，你碰到两个时间个杀。真讨厌，又是他。Ja. Does it hurt? Oh, come on, just keep lying.
八王庙前面的小湖。小猴，老猴，小猴。
吃呀，太香了。多能耐！来来来来来来！他这是吃的大圆呢。